真是一场秋雨一场凉啊！再下2场雨嘛，就该穿长袖了嘛。这一段时间是一直下雨啊，看着这天，今天要下一天了吧？狗狗也凉快了很多了，不像前一段时间了吧，那种天气是那种闷热天气、湿潮天气，狗狗也没有叫那么厉害啊。一般情况下，夏天是最难过的，宠物在夏天的时候，冲秋天是最爽的。下吧下吧，下了就凉快了。豆豆，豆豆，凯莉 ，Tony， 土匪，都懒洋洋的在笼子里边不想动了。千万夏天的时候不要给狗断水啊，勤换着点水。下吧。回屋睡觉，这种天就适合吃火锅、喝酒、睡觉。希望疫情早点过去吧。